好，我是夏乐阿姨，我是夏乐小妹。今天我们要聊一个是在俄罗斯的案件。这个杀手呢，他很奇妙的存在了12年，他可能是我们视频做到现在最幸运的连环杀手。为什么呢？就是他因为你怎么可以对杀手有同情心？不是，这是幸运的杀手，幸运的连环杀手，对吧？因为他有几次都差点被抓到，对，但是都没有被抓住。但是呢，他是我们从视频做到现在最恶心的杀手。我以为你要讲聪明的杀手。最后呢，他一共杀掉了至少53个人，就是有机可以算的，可以是53个人。随着作案次数越来越多，他的手段呢也越来越残忍。他深深咬掉被害人的咪咪，挖出被害人的眼睛，生吃被害人的舌头和内脏，就直接作案的时候直接 enjoy 掉了。他就是臭名昭著的俄罗斯历史上最残忍、最臭名昭著的红色开膛手安德烈。他所杀害的全部都是小孩子，都是这个是非常非常恶心的。今天的故事呢，穿越有点远，那个是1978年12月22日，安德烈用一块美国产的口香糖，将年仅9岁的女孩诱骗至河边的小屋内。安德烈进屋之后，将女孩扑倒在地，堵住她的嘴，并蒙住了她的眼睛，随后多次强奸了这个小女孩，并在发泄兽欲的过程中，他发现女孩痛苦的喘息更能激发她的性欲。安德烈松开女孩被束缚的身体之后，这个女孩就说我要去报警，然后安德烈就在她的腹部唰唰唰猛戳3刀，然后就将她直接投入到河中。女孩的尸体被发现后，经过法医检查确定死因并不是因为那3刀，是因为溺水及失血性就是丢进去的时候是活的。对的。后来女孩的朋友告诉警方，她最后看到女孩的时候，她和一名又高又瘦、身穿着黑色外套、戴眼镜的中年男子在一起。警方根据目击者的描述制作了犯罪嫌疑人的画像，与画像中的嫌疑人身高体貌十分相似的安德烈，就当然我们现在知道就是他，对吧？但是那个时候不知道啊。安德烈就被抓过去调查询问，河边小屋门口的血迹更加重了他的犯罪嫌疑，但他居然用一番辩白，最终让自己安然了，脱离了警方的怀疑范围。因为他说，第一，他自己那个时候年轻嘛，他说画像里面是中年人，我是年轻人。第二，就是他平时是不戴眼镜的，只有在作案的过程中才会戴眼镜，所以就警方觉得这个对。这次冒失的初犯使得安德烈老实了3年多的时间，为了分散并压抑自己的冲动，1981年的时候，他甚至在一家工厂找到了一份采购的工作，并打算过一种平静安分守己的生活。而事实上，他这个打算，他这个 plan 只持续了6个月。他借助采购工作的便利，在火车站、汽车站寻找目标，并在外出工作的沿途作案。他的作案就横跨了整个俄罗斯，你警方根本不知道他下一个目的地在哪里，他出差到哪里，他就在那里作案。哇，他用正职去，就他有工作的。对，他是一个采购，就是他到处要跑，然后他到了那边，工作去掩盖他这个到处犯罪事实。1982年的时候，在俄罗斯南部的一座小城罗斯托夫，接连有3名女孩遇害。第一位是一名13岁的女孩，她身上被捅了22刀。第二名死者和第三名死者都是成年女性，这2名死者被凶手咬掉了咪咪，并且凶手把木棍捅进被害人的身体，并且这3名受害者均被凶手挖掉了眼睛。由于当时城镇较小、信息技术不发达等等其他原因，该镇的警方警力有限。随着受害人数的增加，事态的严重，于是政府就派了外援。那个外援呢，叫维克多，他是一名侦探。在第三名受害者出现之后，这个维克多就被派到了这个小镇，专门去调查这个连环杀人案。维克多刚刚被调到那里没几天，就发生了另外一起凶杀案。这个呢，也是一名女性。除了共同点之外，这个人只杀女的？到现在为止是的。除了这个共同点之外，死状更为惨烈，以至于当时经验丰富的维克多侦探说，他是第一次看到这样的场景。凶手用刀刺了被害人31刀，用棍子
绞碎了被害人的内脏，挖出了被害人的眼球。左侧的咪咪被凶手咬掉，临走的时候凶手还顺带把他的子宫给带走了。于是当时的维克多心里就默默发誓，整个镇的居民啊，女性啊，都在指望着他一定要去破案了。所以他那个时候就心里想着，我一定要把这个凶手抓出来。哇，这凶手有点变态的哦。当时前苏联警方派出大量的警力，对居住在罗斯托夫附近患有精神疾病的人先进行询问。他们这次呢，一共逮捕了大约1000多名人。40多年前，就是1980几年吧，到现在40多年前，他们会使用那种手法嘛，就逼供这种手法啊、哦嗯。所以在当时，有些罪犯他就受不了了，他就承认啊，我是杀过人。所以最后在这个1000多名的嫌疑犯里面，有200多个人承认了自己以前犯下的各种错误，嗯、包括杀人啊、抢劫啊、偷东西啊、嗯、等等啊、嗯嗯。但是没有一个人承认这个女性连环杀手案是他干的。警方呢越是努力，凶手呢他越是激进，因为觉得哈，你这么努力你都抓不到我，所以我继续干。所以在整个搜查期间，凶手又残忍的杀害了24名人。这个24起案件所做的手法呢几乎是相同的，被害人都是先被凶手摘除了胸部和下体。哎，这种时候嘛，这种看港 TVB 判断看多了，这种人如果是个男性，他专门去去抓这些女性，那么性特征明显的，就说明他自己是有性功能障碍的。哎，你怎么这么聪明啊？你看过这个案件没有？港剧看多了TVB 看多了都是这么分析的，就是他因为他性特征明显，就是他越缺什么他越要用这些东西去满足。继续啊，这个24个人和前面不同的是啊，这24个人的眼球都是完好无损的，没有被凶手摘掉。并且在24个人当中还有一个很大的不同点，就是这24个人里面就有男孩子了。虽然我们聊到的是40年前的案件，但是当时的就是科技验血的技术还是在的嘛啊、嗯嗯！警方在受害的男孩体内取出的男性体液，后来经过血液的化验，判定了凶手的血性是 AB 型的 ，AB 型。嗯，案件至此，除了这一线索之外，没有其他的任何线索。于是调查组对案发现场附近的居民进行了走访调查，有居民就说看到了一个戴着帽子的个子很高的男人带着小男孩在铁轨附近。于是警方加大警力部署在铁轨附近，就是到现在为止是 AB 型和铁轨就两个啊。随后在1984年9月份的那一天，有一名警察看到一个戴着帽子的男人和一个年轻的女性在聊天，这个男人就在火车站附近啊，就在铁轨附近啊。这个男人的外貌特征很符合当地居民口中所说的，于是他们就对这个男子进行了血液检查，但结果呢很让人失望，这个男子的血型是 A 型，而凶手的血型他们那个时候是认为是 AB 型，于是他就把他放了。那个人就是被罪犯。对的。哎呦，那这是，所以说运气好，第二次运气好，运气好。那个时候那个验血还不够严谨，是吧？要不然怎么 AB 和 A 都分不清楚啊？可能是啊。之后凶手的胆子也就越来越大了，因为你每次这样你都抓不到我，就是我运气好你都抓不到我。他平均每2周就杀一个人。随着被害者越来越多，身为警察的维克多他觉得自己压力越来越大。维克多的脑子里天天想的是我怎么抓到凶手，怎么抓到凶手。随着作案次数的增加，凶手的经验也越来越丰富，这就使得让警方留下的线索越来越少，慢慢的就成为了完美犯罪。1989年11月6日，有一名目击者称在火车站发现了一个可疑的中年人，他从树林里走出来，在一个水泵，就是河边上那种水泵面前洗手，看到他的脸颊和耳朵有明显的红色污迹，他的手也被划破了，外套上面还有树枝。火车站的警官记住了他的面貌，但是那个时候没有人报警。那也是安德烈。对，又一次逃过了啊，运气好，真的是运气好。渐渐的维克多认为一味的等待证据不如自己先行动，从背景来了解罪犯犯罪以及做出这种行为的原因。但当时他的上级并没有批准他的这个建议，于是维克多就跳过了上级，直接在私底下找到一名精神病专家，他和这名精神病专家谈了整整2天，专家才同意给他写，就是给他写侧面描写这个报告。这篇报告呢又整整写了17天，最后就给出了一个65页的报告。但是在此期间又有2名被害人
遇害了。这些报告从侧面描写了猜测了凶手的特征。专家在报告中提到，凶手年龄可能是在40岁到55岁以下，患有精神病，并且他的身体有一部分是缺陷的，只能通过这种方式发泄。他可能在小的时候受到过什么刺激，导致他一直生活在痛苦之中，并且他还有一个迷信的这个传说，就是因为在前苏联有这么一个说法，就是死人的眼睛可以保留前世看到的东西，所以他才会挖掉被害人的眼睛。但是后来他没有继续再挖了，是因为他觉得这个说法不成立，所以在这个之后他就不再挖眼睛了。凶手摘除被害人的子宫和内脏很可能就是拿回去吃了，这个是精神病报告，精神科医生的报告所说的。虽然当时专家给出了这么多凶手的特征，但是经过整整四年，维克多始终都还没有抓到凶手。工作压力给他造成了巨大的困扰和负担，他的精神已经面临崩溃，他觉得自己没有能力抓到凶手，一度想要辞职。从此之后，维克多呢就开始酗酒。他在酒吧喝酒的时候遇到了同样喝酒的一名医生，他在医生的口中得知，通过体液进行化验的话，有极小一部分人的化验结果可能和血液的化验结果是不同的。医生对维克多说，想要找到真正的凶手，那要对凶手的体液进行化验，就是这可能是你测的是不准的。对的，所以你在被害人体内测到的体液，是要跟凶手的体液进行化验，而不是凶手的血液。哦，听到这句话的维克多就瞬间清醒了。万一凶手就是极少部分的那个人，那也就意味着四年来所有寻找 A、B 型凶手，这个是根本不存在的，而凶手可能就是除了 A、B 型血其外的任何一种血型。嗯，其实在这个四年中，警方唯一的两点线索，一个就是血型，一个就是火车站附近。所以在这个四年里，警方会时不时的在火车站附近去巡逻，去查可疑的人群。就在1990年11月6日，这个是连环杀手这个安德烈运气用完的那一天啊，有三名警察对铁轨附近进行了例行检查的时候，看到一名浑身沾满泥土的男人从草丛中走了出来。警察看到他形迹可疑，就叫住了他，查看了他的证件，并且警方在他的包中发现了一把折叠刀。到晚一些的时候，他不是要报告警上司吗？上司不是维克多吗？维克多发现这个带刀的那个男人就叫安德烈，就是他四年前在铁轨附近寻找的那个安德烈，就同一个安德烈。维克多觉得这个安德烈可能他就是凶手，于是维克多就带人对安德烈的体液进行了采集和化验。体验结果显示，安德烈的口水的体液呈 AB 型，而他的血型是 A 型，就正好印证了这个医生的说法。但是没有确凿的证据啊，你只是这样验，只能证明他是一个这样特殊的人。对呀，仅靠血液检测是无法给安德烈定罪的。在审讯期间，无论警方怎么进行盘问，安德烈始终很淡定，他就对维克多说，你们没有证据啊，你们什么时候放了我呀？最后维克多实在没有办法了，就找到了当初那个精神病专家，因为他觉得精神病跟他谈一谈的话可能就会有点破防了。哎，破防了。精神病专家是怎么说的，我不是来审讯你的，我是一名医生，我是来给你治病的。他们觉得你有病，我来给你治病了。所以你什么都不用说，你只要听我跟你分析你是不是就可以了。然后精神病专家把他那65页的报告，把他自己的猜测全部跟安德烈说了。然后安德烈觉得他在说他，对吧？对的。安德烈说完了之后，安德烈就痛哭了。他就跟他说，是这样的，安德烈呢出生在1936年10月16日。在安德烈出生前后，整个国家在斯大林集体化政策的调控下爆发了大规模的饥荒。在他的家乡，在当时被誉为苏联粮仓的乌克兰，饥饿吞食掉了数以百万计的家庭。他的哥哥斯坦福于1931年失踪。安德烈的父母认为年幼的哥哥啊，可能是被邻居吃掉了。这个在当时是属于很正常的，因为他们实在太饿了，只有吃同类。所以他才会去后面，他吃人也是那么的合情合理，对吧？但是那个时候安德烈很小嘛，对，不是我的意思是他们有这种看过人家吃人，或者他没有看到过。安德烈从懂事开始啊，就不停的被灌输这一个概念，这个观念，他的父母就一直跟他说，他哥哥是被别人吃掉的，对的。
中年丧子的悲痛，既值得同情，也是完全可以理解的。但安德烈的父母，他不记得，他一直这样跟孩子说，他孩子有一种感受，就是我哥哥是被人吃掉的，所以吃人这个东西是正常的。自1939年第二次世界大战开始，国家进入了风雨飘摇的混乱时期。安德烈五岁的时候目睹了母亲被入侵的苏联的德国士兵轮奸，这很可能就导致了他成年以后出现的性功能障碍，并很难进行正常性生活的主要原因。虽然他安德烈他在逮捕他的时候，他有妻子也有一儿一女两个孩子，但是长期的性压抑使得他开始盲目寻找发泄的途径。他的父亲在德国入侵苏联期间被逮捕并关押在集中营，最后凭着坚强的意志得以还生。而在那个年代那个政治背景下啊，一旦是被敌人逮捕牺牲了，你就是民族英雄，但是你出来了，那就是背叛了革命。他的父亲就这样莫名其妙的成为了红色苏维埃政权的叛徒，他就是一名叛徒，你不应该活着出来的。由于有这样一个叛国通敌的父亲，他是叛徒嘛，对吧，安德烈整个家庭被当时的整个苏联社会所唾弃啊。安德烈曾经是个学习成绩特别好的优异的学生，但是由于家庭的政治问题，他无法进入理想的学校继续深造，就是我们所说的政审不过关。所以最后他只能在学校担任宿舍管理员。众所周知，苏联当时在斯大林的铁腕统治下冤案无数，安德烈家庭所的他们的这个遭遇也并不是最悲惨的，但是安德烈由此逐渐形成的反社会人格却在随后而来的和平年代中以一种最疯狂的方式爆发了。虽然安德烈有妻子和一对儿女，但是不能够进行正常的性生活依旧令他感到无比烦躁。他在学校担任宿舍管理员期间就时常利用职务之便猥亵男生并强迫他们为他口交。当校方和学生家长发现之后，安德烈遭到了一顿暴打并且丢掉了工作。由于顾及学生和学校的颜面，他没有被学校追究刑事责任。安德烈并不是同性恋啊，他不是因为同性恋才要男孩子对他这样的，只是他的长期性压抑促使他通过其他非正式的方式寻求的是一种发泄。在他谋杀了第一个目标之后得到的充实的快感后，安德烈开始了长达12年的寻找幸福的这个过程。安德烈的连环谋杀案这个动机啊，只是需要的是一个性行为，就有很多人他只是需要一个性行为，但是他没有选择去谋杀一个人，对吧，但安德烈就最后选择了不啦不啦。安德烈往往将被害人骗到森林或者人迹稀少的地方，将被害人用刀反复的，不是一刀致死那种，反复的戳，一直戳戳到这致死，然后进行了奸尸虐尸并且抛尸取器官食用。他甚至声称最喜欢饮用被害人的鲜血。在被捕入狱之后，他是自己杀人和解肢的方式是先用短刀去刺，然后等到对方稍微不太行的时候，奄奄一息的时候再一刀致命。接着他把尸体肢解分成大几块，然后再分成小几块。他曾大口的咬下尸体的舌头，吞下肚子就直接，再掏空内脏之后割掉生殖器官，之后再切下他所有要食用的肉打包带走。后来他在法庭上表示，咬死死者的舌头吞下肚子的那一个刹那，真是他最美妙的那个时刻，哎，话都讲不清楚，太恶心了。在法庭上，安德烈一直辩解说自己对暴行无法控制，并试图以自己有精神分裂啊，你懂吗？这个倾向来逃避和部分逃避法律的制裁。他称自己的生活里拥有一个完整的家庭，有妻子，有孩子，所以他是一个模范丈夫，只是在某个特定的情形下才会变成一个屠夫。他认为这个是被魔鬼控制了，违背了他的本性，但是他没有办法去抗拒。不是控制，阿莎。就我被折磨了，不是控制，控制了他的，对的，就是被控制了，就是我自己的行为，不是我自己控制。那又来了，连环杀人了。我听到杀掉他，杀掉他，吃掉他，吃掉他，吃掉他。OK。
1992年4月14日，安德烈被关在一个铁笼子里面受审的，没有，我们没有看到过啊。10月14日，法官最终宣布了宣判的结果，安德烈被判5项性骚扰和52起谋杀罪，他被执行死刑。随后，他的辩护律师团队认为，对他还有辩护律师的，那个是这个是必须要的。虽然律师他是一份工作，这个律师这个心理承受能力倒是蛮好的。律师只是一份工作，他不，他可以 off work 的时候觉得他是一个啊人渣，暴徒，但是 work 就是 work，on duty 的时候，对吧？对啊，他的辩护律师团队认为对其精神评估报告不够客观，并要求再做一次评估，但最后安德烈这个申诉被驳回了。1994年2月15日，安德烈·罗曼诺维奇·奇卡迪罗在狱中被执行死刑，在行刑用的那把手枪打穿他后脑之前，他双目空洞的说：“我是自然界的一个错误，一头疯狂的野兽。”这就是今天的故事，虽然有点恶心哦。是到现在最恶心的故事。谢谢阿姨的分享，我们下个故事再见。这么快就结束了，我要吐了。你不发表你一下你的意见，我以后要怎么再面对牛舌这个东西？好，就这样，下个视频再见，拜拜。